妈妈，谢谢子怡。哎呀，真大！大家好，我是小叶。最近一直在忙于工作，然后回来了子怡。子怡今儿有点咳嗽，还有点流鼻子，咱现在去给她看看。心里感觉好自责呀，最近一直在忙，这个好好陪陪子怡。子怡是太乖了。走。那头太疼，最近我说了，子怡，让他一个搞好不好？来，往后站，贴着墙啊，往后站，贴着墙，来站好，站直，来看一下啊。哟，86了86，这么高了，看我一下多高啊！这多少？1.6？1.6米，1.6米多一点。子怡，来，咋啦？来妈宝，妈宝，只要来这看病了，洗脚底这儿。哎呀，你有病了，你在这看呀，子怡。喂，都好了，你可乖了。好了好了，我喝个茶。这个是啥？鱼、梨、糖、鸡蛋、肉肉、牛奶、面包。子怡，谁给你烫的奶粉呀？子怡真是太听话了。啊，你的包背着吧，背着吧。唉，以后我要多陪陪子怡。你必须得多陪陪子怡，多教点她东西，现在正学嘞。这还是一个粉丝朋友给我的建议，说没事让我教教子怡，真是太忽略子怡了。啊，娘娘，喝吧，喝冰冰，不客气。唉，看着小孩啊生病，真做父母嘞，就是赶快想让孩子好起来。